大家好，在前几天发的视频中，我说测量空调的灵火线的电阻，发现它的阻值只有80多欧姆，就认为这个空调是短路了，然后合不上漏保，认为它是短路造成的。有的网友就在评论区留言说，空调插座之间的阻值是80多欧姆，也叫短路吗？这个问题确实要探讨一下。对于许多家用电器来说，如果测量它的插座之间的阻值在几十欧姆，确实不能叫做短路。你比如我们常用的电水壶，它的阻值只有30欧姆。对于这种单线的电机，它的运行绕阻之间的阻值也在几十欧姆。对于这些家电来说，这种情况确实不能叫做短路，而是一种正常的阻值。但是对于这种烧焦的插座，我们用万用表测量它的阻值也在几十欧姆，甚至是100多欧姆。在这种情况下，无论是漏保或者是空开，在合闸的瞬间都会跳闸。为什么我们用万用表测量相同的阻值情况下，有的就可以正常的工作，而有些就会跳空开？对于电路是不是短路，我们一定要了解一下这种家用电器的用电情况。就拿空调来说，在空调待机的情况下，它的供电方式有两种，一种就是这种降压变压器，把220伏的电压变成一个12伏的低压。这种情况下，我们测量空调插座之间的阻值会在几百欧姆或者是1000多欧姆。我们在测得阻值是这个阻值的情况下，就认为这个空调在待机情况下是正常的。还有一种情况下是这种开关电源，它就是把交流的220伏通过整流滤波变成一个300伏的直流电压，然后通过一个开关管或者是电源管理芯片，通过一个开关变压器，它的刺激会形成12伏电压或者是5伏电压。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测量空调的插座之间，无论是正反方向，它的阻值都是无穷大的。而现在我们所测量的空调，它的阻值只有80欧姆，说明它的整流二极管肯定是有损坏的。而我们的万用表在测量阻值的时候，由于万用表内的电压是很低的，只有6伏左右，因此测量的阻值在80欧姆左右。如果我们用摇表测量它的阻值的话，肯定是电阻值非常小的，应该是接近短路的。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插上空调之后合不上漏保或者是空开的原因了。因此我们在判断一个家用电器是不是短路的时候，一定要了解一下这个家用电器的内部的电路结构。另外我们的万用表在这种情况下测量阻值的时候，肯定是有一定的误差的，因为带电情况下的阻值和不带电情况下的阻值是有区别的。就好像我们的水管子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和有压力的情况下的漏水情况是不一样的。因此当我们用万用表测量空调的阻值在几十欧姆的时候，也可以认定这个空调就是短路的。因为无论在待机情况下，它是变压器供电也好，还是开关电源供电也好，它的阻值一定不会是几十欧姆。再根据现场的实际，当我们插上空调的时候，空开和漏保就会跳开，那么这个空调一定有短路现象存在的。这种情况下说它短路，应该也是一种正常的状态。